螺丝脚嘛。顾客取消支付。对面也可以，那都可以。哪家都可以。先加几个？先加5个？先加6个？6个啊！哦，不是，我说人家不是少租一个吗？就在这好。再给个带走。行，高兴叫啥叫啥。你毕竟先做一碗吧，先吃着，先做一碗尝一下。哎，好，吃饭兄弟，不要蒜，素一点是吧？素肉皮，照常加啊。哎，好，一个。好，切2半啊。可以，没问题。再加什么？再加肉。多少钱？一个8块。咱要光要蒜，不要辣椒。实在稍等一下，他这是光要辣椒，不要蒜。8块一个，再10块，对。要几个微信收款8元。2个啊。这个过去了。好嘞，辣椒蒜都要啊。好。微信收款10元。蒜不要了。不要蒜，不要蒜，这里边也没蒜，没事。哎，正好，这里边正好没放蒜。微信收款8元。青椒。给他放点辣椒，他吃的不是，给他放点，就给他放。微信收款8元。那啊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啊，哎呀！来，不要蒜，他也不要蒜。扫过。哦，不要蒜，不要辣椒。你也切开好。你看，不要切开，不要蒜。这没有蒜啊。一个好，吃饭。往后边站一步，别溅衣服上。那6个不要蒜。一辣椒蒜都要啊。好嘞。半个要，半个不要。啊？好。你要明天吃可以不？你要明天吃可以的。6个那个不要蒜，先打上。啊。那2块。上你马上1分钟我给你送过去，不管你不等。好。要这一天没干。河南3门峡山州区西站回来啊。哒。来，过来，这还加辣椒蒜，再加辣椒蒜得补4块也行吗？哎，已经好了啊，姨，马上好。顾客取消支付。不够。是啥？一个不要辣椒蒜，好。上3个脆饼哈。哎，好。3个，一个不要辣蒜啊。是4，对，那边拍不拍？下周，哎，马上，哎那边，那到时候给炒好，底下小面好了。脆饼，你给它劈开，它掰不开，它劈开你掰不开。河南3门峡山州区西站火车啊！哎呀，西安没有卖10块的，没有卖20的，说那干嘛，兄弟，是不是？5块钱能给你加这么多肉吗，兄弟？一份价钱一份货。加这是不是？这都是。好了，你今天没戴眼镜，我就没看，这要没注意看出来。一个8块。好像这说生意我听出来了，你刚才来我真没注意看出来。